欢迎来到木心说，我是木心。今天呀，木心给大家开一个新头，来说一下西游记。之前呀，给大家介绍过上古最强的四大灵猴，今天我们来聊一聊啊，让每一个男人都心之向往的女儿国。在西游记里，最惨最恐怖的地方当属狮驼岭，而最让人浮想联翩的地方呀，则是女儿国。正所谓打死不入狮驼岭，千金求助女儿国。当然啊，这只是笑谈，不过也反映出人们对西游记所幻想出来这两个地方的不同态度。但是当真如此吗？在西游记里啊，狮驼岭的惨状曾有过这样一段描写，原文如下：却说孙大圣进于洞口，两边观看，只见骷髅若岭，骸骨如林，人头发秽成毡片，人皮肉烂作泥尘，人筋缠在树上，干胶晃亮如银，真个是尸山血海，果然腥丑难闻。不能再往下看了，只这一段就让人毛骨悚然。再看女儿国呢，顿时让人赏心悦目，浮想联翩了。只说那娇美的国王吧，原文如下：眉如翠羽，肌似羊脂，脸衬桃花瓣，环堆金凤丝，秋波湛湛妖娆态，春笋芊芊妖媚姿，斜红飘飘彩燕，高簪珠翠显光辉。说什么昭君美貌，果然是赛过西施，柳腰微展明金佩，莲步轻移动玉枝，月里嫦娥难到此，九天仙子怎如斯。那呆子看到好处，忍不住口嘴流言，心头撞入，一时间骨软筋麻，好便似雪狮子向火，不觉得都化去也。重点看猪八戒，毕竟这师徒四人中啊，最有人味的就是这个猪八戒了，其他三位离凡人太远了，所以看到猪八戒这番模样，那女儿国国王的美貌自是不必多说。经文至此啊，想必许多人都认可打死不入狮驼岭，千金求助女儿国这个顺口溜了。但且慢，这女儿国当真是让人这样趋之若鹜吗？其实啊，真实的女儿国完全不亚于恐怖阴森的狮驼岭，我们啊都被女王美貌给障了目。咱们先看下面这段，唐僧师徒四人来到女儿国，刚进城的时候，满街的女人惊呼大喊，人种来了，人种来了，都围着师徒四人不肯散去。就连猪八戒长成这样，在这些女人眼中也是爱不释手，可见他们是有多么饥渴。那么女儿国的男人到底去哪儿了呢？难道他们喝下子母河水生下的都是女孩？在唐僧猪八戒两人喝掉子母河水怀孕后，曾经来到一位老婆婆家，当时老婆婆见到唐僧师徒四人后，竟然表现得完全不怕。要知道这四位中，除唐僧外，其他三位一路上吓坏了许多小朋友的，可这女儿国的老婆婆非但不怕，还竟然笑嘻嘻地调戏唐僧，跟着就喊人来围观唐僧。直到孙悟空去了趟解阳山，找落胎拳失败，返回来约沙僧同去，唐僧担心自己怀孕后啊没人照料，这位老婆婆对唐僧说出了这样一番话，原文如下：那个老婆婆在旁道，你们早间到时，我等时有爱怜之意，却才见这位菩萨云来雾去，方知你是罗汉菩萨，我家绝不敢负害你。行者哆的一声道，汝等女流之辈，敢伤哪个？老婆子笑道，爷爷呀，还是你们有造化，来到我家，若是到第二家，你们也不得胡论了。八戒哼哼道，不得胡论是怎么的？
婆婆道：“我一家儿四五口，都是有几岁年纪的，把那风月事尽皆休了，故此不肯伤你。若还到第二家，老小重大，那年小之人哪个肯放过你去，就要与你交合，假如不从，就要害你性命，把你们身上肉都割了去做香袋儿嘞。”瞅见最后一句了吗？香袋又叫荷包，深受古代青年男女的喜爱，常常被用来作为私物或相赠的礼物信物。如今女儿国一干水做的女人竟然用男子的肉做香袋，这种玩法跟狮驼岭上几乎是一样的。只要来这里的男人都会被全家大小齐上阵。这该是一种怎样的场景啊，被之后没有能力了，就割了肉做香袋，就是香肠之类的东西。女儿国的女性都是和螳螂一样，将男性交配之后致死，最终吃掉男人。电视剧里的女儿国啊很美，到处都是女人，但却偏偏隐藏了吃男人的这个真相。在这个神奇的国度里，女人不依靠男人，生小孩啊也是饮用子母河的水，男人啊仅仅是一个配种而已。简单的说，男人在他们眼里就是一个玩具。可见来到女儿国的男人啊，都在被之后再被吃干抹净。小鲜肉们、宅男们以及老大爷们们，听到这里，你们还向往女儿国这个天堂吗？正应了我们的标题，你以为是温柔乡，实际上是骷髅洞。好了，今天的木心说啊，我们就说到这里。下期啊，我接着吓唬你们，下期啊，我们接着来聊女儿国。为什么女儿国中的女子要吃掉男子呢？你想知道吗？想知道就赶紧点赞、关注、加转发。好，下期见，拜拜。